们带转妨碍交通啦！Hello， 大家好，这里是汽车交通手札。今天是11月20号星期五，现在时间是下午的5点39分。好，现在人在这个台北市的市民大道、郑州路，还有跟这个塔城街的交叉口。现在往北门站3号出口走过去，往路口的西南角。这个路口这个侧的警察大约有50人。平常抓酒驾、抓枪击要犯就没看过这么多人，结果现在机车来带转，这么大阵仗的警察，原来机车带转比酒驾还有枪击要犯还要罪大恶极啊！哇，一堆警察冲到待转区了，这是饿虎扑羊啊！饿虎扑羊啊！这么多警察跑去抓一个待转的机车，我看这个警民比已经快要超越我当时的那个数量了啊！因为我刚刚从长安东路左转过来，然后我要回转右手过场，结果叫我来这边干嘛？正回转的时候，结果警察就蜂拥而上，他们累积很久啊，终于给我抓到了，再转2次，剩下1圈也没办法。来看好，晚上6点多的时候，这个路况呢，高速公路上面有大富翁啦，你看高速公路塞成这个样子，你看高速公路塞成这个样子，你看一定是有大富翁，对不对？一定是有大富翁在上面，对啊，不行这样绕行啊，这样子太危险了。干，上面都是大富翁啦，太可怕了。太可怕了，就是怎么可以汽车怎么可以在这边绕行？对啊，太违规。为什么？我们不要在做强制2段式左转这个牌子之前，先去做一个交通的宣导。左转车靠左，右转车靠右，天经地义，举世皆然。每一个国家都是这样子，在考照、在教育阶段就这样子告诉用路人、告诉驾驶人。为什么在台湾，我们发现有一些部分少数的机车驾驶人他是在外侧车道直接左转，这样当然会跟直行车强碰撞，会有事故。为什么警察不去做宣导？为什么交通局不去做宣导？他们就想说，那既然大家都习惯靠右，我就把大家赶到待转区。等一下大家也可以自己去看一下待转区那个格子挤成什么样子我们不用在这边办待转大富翁，同一天不用礼拜五，平日的晚上就会有爆满的状况。我们会卡到什么？卡到行人，卡到行人穿越道，卡到原本在机车等候区的人，这是不合理的政策。我们路权会，我们才会希望出来做倡议。我们并没有去妨碍到任何人的交通行驶，我们所做的一切，全部都只是在现行的交通法规下面，我们去做倡议，去做行动。我们的诉求非常简单第一个就是取消强制2段式左转。如果你要2段式左转可以，但是如果你要直接左转也可以我们希望大家都可以去理解。有些人呢放弃自己思考的能力，实在大哥你要不要来拿麦克风讲一下啦？来拿麦克风。路权团体制造4轮和2轮的对立，这不是正确的观念。还有就是说，制造2轮4轮的对立之后，2轮就会去讨厌4轮，然后就制造一些检举魔人。检举魔人现在是台湾最大的民怨，所以有些小屁孩就是以检举为乐，以制造他人的受罚为乐。谢谢。你讲完了。就这样哦。哇！现在怎么称呼？好。我叫做罗怡，旁边的这一位是一位想表达诉求，但是不敢说自己是谁的人。现在是6点51分，时间接近7点的时间。我们可以看到警察他们已经在这个市民大道跟塔城街这些交叉口，现在禁止所有各式车辆右转塔城街，那禁止机车呢2段式左转塔城街往中华路的方向。那对面的方向其实也是一样的，现在都是禁止左转的那如果2段式左转真的是一个比较安全的做法，那为什么我今天开车的时候我不能来2段式左转呢？为什么今天骑着黄牌乃至于红牌的大型重型机车的时候，
同样的也是机车，为什么我就不能在这边两段式左转呢？我想要用安全的道路方式来使用安全的道路，出了什么问题吗？现在警察更是变本加厉，禁止机车在这个路口两段式左转。他们说两段式左转妨碍交通，可是两段式左转明明就是政府教导机车最安全的用路方式。现在警察又说两段式左转妨碍交通，这个岂不是政府单位彼此之间的一个自打脸的行为吗？我们现在在延平北路这边，可以搭。往重庆北路哦，往重庆北路哦，往重庆北路哦，往重庆北路。哦，待转区满出来了，对，连警察一起参加大富翁哎，对，连警察一起参加大富翁不错啊。对啊，警察一起来玩嘛，感谢警察，感谢警察支持机车路权。警察来，大家一起喊，谢谢警察，谢谢警察，支持机车路权，跟我们一起待转大富翁，变成该名警员。哎，对。哦，我们也是辛苦了，这个中正一分局还有大同分局的警察同仁，还是要跟大家宣导一下、说明一下啦。在台北市参与陈抗是幸福的，台北市的警察相对于其他地区的警察比较有法治观念啊，他们还记得要举牌。我去其他县市陈抗的时候，我就说你们要驱离我可以啊，你要举牌啊。他说啊举什么牌？我说急用法有说要举牌3次啊。他说这样子哦，那你等我一下，我打电话去分局问一下，分局也没有牌子，打电话是市警局问，市警局说我也没有牌子，问一下中正一的学长要不要带过来。我说不是啊，我在台东呢，中正一在台北市呢，你塞车过来坐别人去买2点钟呢，那我回，那我发抖啦。还是要跟大家讲一下在台北市抗争是幸福的至少他们会记得要举牌，举牌也会照着稿念，我们要给他肯定。说老实话啦，我觉得我们这个机车路权促进会这边从来没有最大的号召力，我们的号召力一向非常小。拥有最大号召力的人叫做政府单位，叫做台北市交通局，大家说对不对？对。如果台北市交通局他们没有在3个月前在那个路口无预警的挂上待转牌，并且满嘴谎言、满嘴瞎话的在那边讲出一堆无厘头的话的话，我想那个路口在8月的时候也不会有那么多车在那边待转，大家说对不对？对。好，那我们现在呢会在这个市民大道跟重庆北路口的原因呢，也是因为我们半个小时前呢，这个大同分局在这个塔城街口这边管制所有机车待转所以我们才聚集过来这个路口。所以说呢，也跟这边的警察同仁讲一下所以如果等一下我们这个路口如果不能站的话，我们就会开始不玩待转大风，我们开始玩待转大风吹，大家说好不好啊？那我们刚才呢，已经从大同分局的辖区已经吹到了中正一分局的辖区。那刚才要从中正一分局的辖区吹回来大同分局的辖区。如果等一下大同分局再举牌的话，我们会不会再吹回中正一分局的辖区呢？我想这个大家应该也是说不定的啦。所以说呢，周边这几个分局，如果你们认为我们很烦的话，请你们先去怪罪你们的同仁，请你们先去找大同分局算账。如果大同分局没有让我们一直吹的话，我们就不会这样一直吹来吹去。大家说对不对？李先生以及现场各位先生女士，我是现场指挥官大同分局分局长高正文，你们的行为已经违反集会游行法规定，我现在依集会游行法第25条。第2次举牌，请命令解散，请你们停止违法集会，立即解散。宣达人，现场指挥官，大同分局分局长高正文，中华民国109年11月20日19点35分。好，那我们现在呢已经被命令解散了，我们现在就解散到忠孝西路以及中华路口。哇，现在又不准待转了哦！这里是忠孝西路跟中华路口，警察要禁止机车待转了。前面塔城街这边明明就还是绿灯，结果警察叫这些在待转区里面的机车全部右转过去中华路，这个不就是所谓的闯红灯吗？警察居然指挥所有的机车闯红灯，去跟直行车交错，这样的指挥方式不是更加的危险吗？警察大人，你们不要这样指挥好不好啊？真的是，
连什么是安全、什么是危险这样的行为都分不清楚，安内不好啦哦。在转大风吹呢，我们现在来吹到了这个百年古迹北门前面哈。因为骑机车的人，大家都说骑机车的人是暴民，所以我们来这边培养一些文化的气息。希望我们经过了这一场带转大风吹的活动之后，我们可以变得比较有一些文化的素养哈。这个台北城呢，这个北门呢，是目前台北城唯一一个留存到现在还保持它原本样貌的一个城墙。那台北城呢，它总共有5个城墙。首先呢，就是在我们面前看到这个北门哈，然后旁边呢还有一个西门哦，就在我们万华分局的辖区里面。那这个西门呢，在日本人来了大概10年之内，他就把它给拆掉了，因为他们说他们要做那个世街改正，他们就把这个西门给拆掉了。那后来呢，这个我们台北城呢，还有另外3座城门呢，它叫什么呢？它叫东门。东门在哪里呢？东门就在我们家的从东路前面。啊，另外还有2座城门呢，还有一个叫做一个叫做南门，一个叫做小南门。那南门呢，它往南走是走的公园路，可以走到我们的新店。那小南门呢，它是林家门，林家北朝林家对的那个林家，它是资助新建的。那这个小南门呢，南门呢，还有北门，还有东门这3个城门呢，后来啊，在国民党政府的执政之下，他把它改变成这个符合北方宫廷形式的这个建筑。那这个北门呢，因为当时有忠孝桥横亘在这边，如果大家不知道忠孝桥是什么的话，大家可以回去看一下这个历史照片哦。当时这个忠孝桥新建下去之后，他把这个北门的南北夹击。那这个北门当时是预定要拆除，但是在一群有文化素养的人的奔走之下，这个北门呢最后留下来。那留存到现在，也就是我们看到这个台北的百年古迹北门在我们的眼前。好，我们再一次的感谢今天，我们先要感谢一下大同分局、中正一分局还有万华分局的警员，不辞辛劳的陪伴我们，保护我们的安全。那还是希望我们警民关系要和谐，但该抗议的还是要抗议，该争取的还是要争取我们争取基本权益，也连带的也希望整个台湾的交通可以越来越安全，可以越来越大家行人也好，汽车也好，机车也好，牌子是什么颜色也好，自用的、营业用的、租赁车也好，都可以有更安全的环境。我们不希望再有人因为错误的交通政策而葬送在道路的交通安全当中。我们希望大家回家之后记得先打卡记得先打卡，手机先拿起来，还有电先打卡，回家打卡也可以，拍照打卡，告诉你的朋友，你今天在这边当路权斗士，捍卫汽车权益，大家讲好不好？好，警察朋友不要紧张，最后再喊一次8个字简单的口号：道路平权，道路平权，交通检验，交通检验，道路平权，道路平权，交通检验，交通检验。打卡上传拍照，谢谢大家，谢谢。我们今天活动到这边解散，谢谢。路口要退3步啦，这些人很危险的，都不听交通部长的话，路口要退3步啊。要退3步了，退3步了。想要被撞？退3步了。就是想要用自己的肉身去塑造那个就是警察这个工作危险性好可怜，高劳力，然后又高危险性，就是想要用肉身去塑造这个新闻啊。原来是想要制造假新闻的方面啊。了解。